当旋转轮胎真实的发生在这台1000马力的推土机身上的时候，这场紧张的救车行动立马从自信满满的感叹号变成了一个问号。初春融雪赋予了这里一次现车可以持续1个多月的 VIP 待遇。哈萨克斯坦这条公路在同一时间正在经历4个季节，有些地方正在忍受极寒冬季的暴雪，公路的另一端却是炙热的40度沙漠。而我们的牧民老帕响应着春天的召唤，卡车在草场里陷住了，赶着他的羊群徒步10公里才回到农场。今天是他唯一可以拿回自己卡车的机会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气温逐渐上升，雪水渗入泥土以后，道路只会越来越泥泞。作为前苏联独立出来的彪悍草原民族，乌拉尔卡车自然是这里的标配。粗犷的设计以及极强的机械素质，简直就是为这种路况量身打造。虽然出发前卡车出现了一点点小故障，但是问题不大。老帕说，这台乌拉尔卡车就是农场的救援神车，拥有300马力的大扭矩发动机，纯机械的6轮驱动。这样的泥泞草原，只管踩油门便可以纵情驰骋，没有他走不了的路。在老帕的指挥下，卡车很快就开到了现车的地点，然后乌拉尔卡车直接宣告沦陷。广袤草原上的美妙弧线，就是他们彼此挣扎奋斗过的痕迹。2台卡车难兄难弟，遥遥相望，默默地接受着路过的一头4蹄独立驱动野兽的无情嘲讽。帮老帕救车的小哥开始打电话摇人了，这次来的是1000马力的大型推土机。然而远远看到推土机妖娆地扭动着身姿，老帕感觉接下来的情况不容乐观。不出意外，果然出了意外。这种葫芦娃救爷爷式的救援让老帕感觉一个头2个大。照这个趋势下去，下一个就该履带车出场了。倔强的推土机肆意挥洒着自己强大的动力，但是松软的土地却并不买账。推土机前进的每一小步都是救援工作进展的一大步，满载着全部希望，它绝对不能搁浅现车。很快，随着铲子的挥舞，推土机在碾出了2条深达半米的泥坑以后，艰难地挪到了乌拉尔卡车面前。就现在这俩货2步一打滑3步一陷车的状况，老帕也直接放弃了自己的救车行动。看样子只有等到夏天，土壤里的水分完全蒸发以后，他的车才能再次开出来。今天的救援行动，3台车没集体交代在这里已经是最大的幸运。阿特劳到沙尔特尔，短短的1200多公里路是哈萨克斯坦的交通要道，贯通里海直达内陆，有很多像老帕这样的农场遍布沿途，当然更多的是油田和天然气也依靠这条路。由于穿过多个时区，往返于这条路上的司机经常会在同一天经历多个季节。老帕这边享受着泥泞融雪的时候，700公里以外却正在经历一场最严重的堵车。这家商店把价格往上面涨1倍，便吸引来了无数顾客。仅仅4天的堵车，司机们都已经饥肠辘辘。精明的商家用涨价向被困司机传达着食物紧缺的不幸消息。异域风情的收银员小姐姐无情地收割着被困司机血汗钱。堵在路上的司机顶着暴风雪早已经放弃治疗，而几百公里以外的起点依然有一大群司机跃跃欲试。哈萨克斯坦的丰富油气资源吸引了诸多国外投资企业。富贵作为外企顾问，现在已经是急得直跺脚。他急于赶往1200公里以外的沙尔特尔参加一场重要会议，关乎名誉的征途可能会知难而退。资本的长鞭却总能激发出人们挑战大自然的勇气。纵使警察已经警告司机们前方风雪很大，清理进度不容乐观，依旧有很多司机不信这个邪。终于在一台履带车到场以后，警察同意放行部分小车，条件是司机们必须跟在履带车后面以保证安全。60公里时速的履带车满足不了富贵急切的心情，商人追求的信条便是不断的挑战并且打破既定的规则。但是这样的环境下没有履带车的保护，很快就应该要到了出意外的环节了。中亚的气候变幻莫测，此时还是温暖的0摄氏度，可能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风雪就可以让温度下降到接近零下40度。果不其然，刚刚走出40公里，暴风雪就袭击了整片区域。一台30吨的卡车结冰陷车，被堵住的司机们好不容易才把它推到路边，让出一条小路。风雪越来越大，卡车现在已经几乎是不可能再往前走了。按照这样的趋势，堵在路上的大车只能停靠路边准备过夜，但是小车还能有一线希望。富贵的车是经过专业改装的4驱丰田越野车，可以说是为现在这种路况专门打造。果不其然，轻松的就通过了这处拥堵，然后很不给面子的抛锚了。非洲丛林司机总能神奇的修好自己的车，但这里是中亚，富贵雇的司机显然并不会这种魔法。陷入尴尬处境的不只有富贵，上帝不只会在伤口上撒盐，还会撒孜然。现在就连清理道路的救援装载机都自身难保。此刻的富贵只恨自己当初牛奶喝太少，个子不够高，踮起脚尖才勉强捕获意外走失的一点点手机信号，找到救援。
拖车顺利地把富贵的车拖到了最近的修理厂。这次不幸的抛锚也让富贵躲过了一劫。就在当晚，更大的暴风雪洗礼了前方大片区域。传说中哈萨克斯坦的大雪会带走邪灵，但是这次带走的邪灵可能有点多。整整3天过去了，暴雪就犹如隔壁老王一般，每晚都如约而至。堵车的队伍延绵好几公里，卡车司机们白天顶着风雪饥肠辘辘地铲雪救车，试图让拥堵的车队恢复通车。可到了晚上，暴雪与陆军沾气温骤降到零下30几度，所有人又都被冻在了原地。路边抛锚的小车就被大雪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掩埋。司机们把还能挪动的大车移到路边，留出一条小道让还没有沦陷的车辆通行。作为哈萨克斯坦的交通命脉，这条公路两旁无数的农场和各个大型油田都依靠这条路运输。随着暴风雪的停息，整条道路逐渐通车。曾经成吉思汗的骆驼车队现在已经被强大的内燃机取代。然而恶劣的自然环境每年都会光顾这片广袤的草原。苏联时代合作社生产模式造就了这片土地产业的单一。自30年前哈萨克斯坦从这个庞大国家独立出来以后，这条肩负重任的公路便没有得到真正妥善的维护。就连农场油田都是上一个世纪的古老痕迹。富贵的越野车经过维修以后也走出了风雪，然而前方的道路却是雪水融化以后难以置信的颠簸泥泞。不管是专业的越野车还是运送石头的油罐车，纷纷在坑洼的道路上挂上了跳档。起伏跳跃间，司机们祈求的是希望有一条平坦的公路。废弃的铁路塔吊见证过苏联时代的荣光，搁浅的船只再也无法扬帆远航。这片农场经历了苏联时代的伟大，现在同样也因为资源枯竭渐渐走向了衰亡。依靠着丰富的水资源，曾经这里被定为苏联主要的棉花产地。作为需要大量淡水的农作物，多年的棉花耕种很快便将这片湖泊榨干。基础设施的停滞，这条交通命脉两旁的农场似乎正逐渐枯萎，牧民们的生活也如同这条坑坑洼洼的道路一般艰难。走出泥泞的坑洼，前方便是一望无际的沙漠。希望富贵接下来的路能不再出现意外。哈萨克斯坦的这条1200多公里的交通要道，每年都会经历风沙雨雪的侵袭，这种堵车盛况在这里也并非偶然现象，只需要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风雪，整条道路就可能会瘫痪。而这部纪录片拍下的就是2016年的这场大堵车。